现在是早上6点，天还没有亮。为啥起这么早？因为今天要带着大家一块儿咱们出海，走去码头。师傅们在准备了。为什么早上来这么早哈？因为大海早上会退潮，一退潮船在这块儿就会搁浅，所以咱们得在它退潮之前就得出发。走，出发！你们看，太阳正好出来了，太美了。山东三面环海，有全国1/6的海岸线，所以来山东得体验一下真正的海上生活。我们就找了渔民，看着可年轻啊，但是已经干了10多年。今天带着我们一块儿，咱们体验一下真正的出海打鱼的生活。来，哎呦，挺沉的哈。一出海打鱼就住在这上面，做饭也在这儿做，就睡在这儿。看你特别年轻，一点都不像渔民。这是我第3个船，时间熬得长，起早贪黑的，看运气不能。有的时候也打不到鱼。对，天气也看，运气也看，运气好的多打点儿，运气不好就少打点儿。我之前说，如果流量有价值，愿意把它引到老百姓的田间地头。今天咱们这是把流量引到了渔民的渔船上了，收网了啊！一女水鱼池。你们看这个带鱼，颜色真好看，亮晶晶的。听说那个咱们画眼线呀，还有口红、指甲上面那个亮粉、珠光粉，很多都是带鱼的这个皮做的。所以咱们在市场上是买不到新鲜的带鱼的，因为一出来就死了。这都是咱们今天的收获，对吗？对。你知道在我们家哈，吃海鲜哈都是逢年过节或者家里面办大事儿才会吃海鲜。对，我看。你们这儿是不是吃着就跟吃白菜萝卜一样？天天吃。今天可以哈，今天天气好。外企开车过来买吃的，就是散着卖呀。对，我今天把这全买了，我就送朋友了。你们看这么大的生蚝，觉得生蚝要比藤壶要可爱一些，因为藤壶也是要附着，但是它是寄生的，它寄生在那个鲸鱼的表面，真的就是甩不掉的麻烦。还是生蚝好哈，不带来麻烦还好吃。还有这个胖乎乎的海参，海中人参嘛。我们人类哈在地球上才存活了有几十万年，但是海参已经有6亿年了。什么概念啊？它比恐龙时间还长，扛过了5次生物大灭种活下来的。那你们想，它的基因得有多强大哈？看着虾多大多胖，胖乎乎的。我感觉虾哈进化的太好了，就是它进化的太适合被人吃了。皮薄肉多，内脏哈都集中在这个头部，一掐就没了。肉全都在这个腹部，一整大块肉全都是干净的蛋白质啊！进化的太好了，就是身体都被设计的这么适合被人吃。今天渔民大哥在海上跟我说，他们每天也都是靠海吃海，依赖天气，也看运气。他们每天出海之前也不知道鱼在哪儿，也不知道今天能不能打捞得上，但是每天还会选择要出发，让我挺感慨的。就是我们想要什么东西啊，只要你有信念，就有可能满载而归。很多时候，只有我们选择了才有机会，只有我们相信了，才有可能。你们看，大海退潮以后啊，船都在这儿搁浅了。早上我们来的时候啊，这儿的海水还挺深的呢。我现在越来越适应和享受自媒体博主的这个工作。我有一个想法，咱们做一个系列，叫相宜美丽中国行，或者相宜美丽全球行。我带上镜头，带上大家，咱们去看世界，传播美好。这不比在大学讲台的意义少，对吗？